爷爷今天满1岁了，是各位叔叔阿姨看到他那么一路长大的，我不打算给他办啥子周岁宴，但是还是要给他记录一下，在屋头简简单单的给他搞个抓周仪式啊！来，抓周仪式正式开始。咱们家婆婆长大了，而且哥哥打婆婆。来，婆婆给你滚斋，滚斋，滚斋，带斋篮滚开。好，就抱起抓周了。去，抓周了。